上有结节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刘洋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普通外科副主任医师。肝上有结节呢，这个说起来就话题比较大了。肝上的结节的话，原因是比较多了，包括良性的一些疾病，包括肝脏的囊肿、肝脏的血管瘤，还有一些恶性的疾病，比如说是肝癌，这是我们最常见也是最害怕的一些疾病了。但是肝脏如果发现结节的话，大多数我们是在体检的时候做 B 超时候发现的，这时候呢我们通常需要进一步进行检查，包括我们要做 CT， 包括我们要做磁共振，我们要抽血进行化验，来进一步明确这个肝上的结节是什么样的一个原因造成的。如果肝上的结节呢是一个良性的病，包括肝脏的囊肿、肝脏的血管瘤，那这个时候呢大多数情况下不需要再进一步特殊处理，仅需要每年定期观察。当然的话，这些良性疾病的话也不是说是一概不需要进一步处理的，当囊肿或者血管瘤体积比较大的时候呢，也需要进一步干预或者是处理。而且呢，我们相信患者最担心的就是出现了肝癌这种情况，如果进一步检查做 CT、 做磁共振或者抽血化验提示或者怀疑有肝脏的肝癌的这些情况，我们就要进行全面的评估，进行手术或者进行一些药物性的治疗了。